咱这首歌呢，也是黄昏的故乡，爱养笑谈，也是唱较大声的吼。咱来甲看老菩萨咧穿的制服有整齐无？有。少年的咧穿敢有整齐？有。哪会安尼？无用心吼。 希望咱透过了这首歌。 因为这首歌呢，借着了咱道菩萨的声呢，来做一番的这个呼唤，希望咱会当注重了这首歌，深深来印在咱的内心，可以当真正的来流露，由咱的本性来流露。